对，菩萨在家当愿众生，直加性空免去敌婆，把这个意思啊，一直贯穿到底下140愿。这个善用其心，就是这么样做主导的。但是我们说了这么多，说了这么多啊。现在是出了家了，出了家了，你回忆一下子，回一下子，这个家对你产生的作用，回忆这个家可不让你留恋这个家，不要搞错了，你再去留恋，出了家了，不舍家。佛教的嘛，出家要离俗家远，俗家的事情烂入麻。那么好多出家的两种弟子啊，比丘比丘尼，出了家了舍不得家，好像是舍不得家，而且管家里的事物。有的在这个乡镇上或者县城里头是出家了，还在自己那个原来老家，那家里的大小事啊都到庙上跟和尚商量商量去，那完了就出家不离家，所以两不发。两不发呢，出家没修行成嘛，在家嘛也发不了财，就这样的。这叫两不发。这个说是你出家成道是因为有个家庭，不是让你说再回到家庭，帮助家里发财啊，家里有大小事啊都有庙，到庙里喝也问问和尚啊，就是他们家里的和尚，这是啊，他们家里和尚问问和尚啊，该做不该做。对，很多啊，我所看见的我们的道友很多，既管是庙上的事儿，也管和尚的事儿。但是父母六根眷属发心不一定在你这个庙嘛，你让他到别的庙上去嘛，他到你这个庙弄得家不家是庙不庙，成了个家庙了。很多那农村的庙，县城的庙，就变成这样一种情况，这是过错啊，这是过错。这是所以这个寺这个时代，在佛所规定的末法，末法。怎么样叫末法呢？想体会到，咱们这个。这一品的经的题目是静行，清净的修行，清净的法门，那叫静恒行，秋静的行为，把它理解错了。所以为什么加一个善用其心啊？我们听到这个字啊，我把心用好一点就行了，善用就是好的意思了。好难呐，好难呐！你如果没有文殊的智慧，你这个心呐，善用不了的了。有些道友找我写字，我就给他写个善用其心，不止在净行品，可以说大方广化间，你善用其心呢？你修持三子三观呢，六相十玄呢，七觉四空啊，全都离不开善用其心。就是会修行者念念不离心，念念不离心。
心能行道，是靠你这个心呢去行道去。嗯。因此呢，在家了你有父母吗？你要孝顺父母。但是我出了家了，出了家就孝顺佛呀，善事与佛呀，善用其心者，就把这个心，把在家的心变成出家的心，出家的心就与佛。善事与佛，简单说就是善事与觉，觉悟的觉，佛就是觉。愿一切众生常识明明白白，清清楚楚，做清净行。护养一切的一切众生都是父母，把自己看成佛，也把自己的过去的父母看成是佛，把佛看成是自己的心，心即是佛。这一类的故事就多了。佛就是这样做的。他父亲病了，他回家看他父亲，甚至要涅槃的时候，到斗笠天，斗笠天就看他妈妈，就是为他妈妈说的《地藏经》。但是要能一法一道度自己的父母，人说一直得到九祖升天呢，九代的祖先都升了，都能超脱了。什么意思呢？就是他能转化他，加持他，因为有这种因缘了嘛，结到这种因缘了，有这个缘，缘就能铸成啊。铸成的意思就是储成它，能够转化成道，不再做三途了。而这个家庭出一个佛，九种升天。我现世所看到的，如果达赖喇嘛或者班禅喇嘛或者西藏那些大活佛，西藏奴隶制度，只要家出了个佛子啊，不得了了，真是九祖升天。巴山达赖他那父母，他都每一次都投生在那很穷苦的家庭，从贫苦的家庭一下变成了父母，变成了很有钱的，使他父母变成很有钱的。我也看到了，穷得富不得，富了就要不得。对，往往的这个大活佛的他的父母，这一下一步登天了，发了财了，这种他忘了他当牛场娃那时候连房子都没有住处的时候，怎么样呢？坑害人民。那时候不论班禅不论达赖不论那些大喇嘛，他年纪小啊，他做不了主啊。这是现世，就说叫末法，末法我们和尚可办不到，和尚不可以的，办不到。你结果出了家了，你得经过你的修行，经过你的苦恨。那西藏能奴制度，他转变他家庭成分，只有出家这一个道，还得学好学成，一当了喇嘛了，
家里财都免了，把奴隶变成贵族。但是必须你得有道德啊，才能使你父母得宜，这是极少数的了。咱们所说这个不是世间的礼仪，是除世间的礼仪。那么他家里出这么一个佛子，乃至修道成佛的，乃至就出家的，一定家庭六亲都沾到好处，起码闻到佛法，闻到佛法，闻佛闻到佛法了，就知道修行了，知道修行，就是没有修行，他也先种个善根吧，像我们作为道友，能遇到这么多大乘经典，能够学戒定慧，以戒为师，但是在戒呀、一定知道戒的含义，防非止乐，防一切非不该做的不做了，止一切乐事，这样理解，理解。让你的，所以戒条，每个戒条中别别解脱，戒的含义别别解脱，不是别别束缚，别别解脱，每一条都是解脱，解脱。但是这个道理很深了，不是那戒条的铭文，而它的含义。含义就不住住呢，当愿众生善事与佛，就这个含义，叫你善用其心。这个善用其心呢，不只是敬恨品贯彻到末位，就是文殊师利菩萨跟那个智舍菩萨说的这句话，你把它贯穿一切你的行为，你的言语，你的思维，思维要念念的思维，要让他得到解脱，千万不要得到束缚，得到束缚不是善用其心，要善用其心。那么大家对这个善用其心呢，好好的护念，好好的想啊。希望我们人人都学文殊师利菩萨教授我们的善用其心。当代佛门奇宿，梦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兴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详示寂，享寿103岁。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趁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温暖的阳光照射在绿意盎然的土地上，滋养着万物蓬勃生长。坐落于台南市归仁区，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的八戒护生园区，从高空俯瞰其四周的环境，
映入眼帘竟是绿油油的田地，以及枝叶繁茂的林木群。八戒护生园即位于青山绿水之间的广大平原，风景秀丽，五色风马旗随风飘扬，让依靠在竹林旁的八戒护生园区更显其生机勃勃。占地1400多坪的园区中，收养了包括104只的狗，以及171头猪。简单地将园区分隔为两个区域，从门口望去，右边是猪只们的活动空间，左边则是狗儿们的生活天地。两者虽属不同物种，却能安逸地生活在一起，如一座安乐的大家园。稍稍接近围栏，狗儿便奋力摇尾，伴随着此起彼落的叫声，热情的招呼从未间断，展现出活泼的天性。有些狗儿或许是因为未曾谋面，显得有些退却，羞涩地蜷缩在角落，然而更多的是眼睛透露出渴望关爱的眼神，使人发起怜悯之心。在园区工作人员们细心的照顾及呵护之下，多数收养的狗儿渐渐恢复丰硕亮丽的体毛以及健康的躯体，并恢复与人亲近。当伸手轻轻抚摸它们，便能得到狗狗们热情的舔手回应。而在另一边，猪圈通风的设计为猪只们挡住酷热的阳光，驱走不少暑气。猪只发出的声响也不分轩轾，有的悠闲地躺卧在角落休息或睡觉，享受着午后的微风；有的则好奇地张大眼睛望向栏外，看见来人便摇着尾巴，并举起短短的鼻子，似乎与人亲近地打招呼，令人深深感受到，不论是猪狗，虽然属于动物，却也能流露出与人浓厚的情感交流及灵性智慧节。为了提供八戒护生园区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以及所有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并且永续经营八戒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中华护生协会广邀您一同加入护持的行列，让无数刀口余生及遭受遗弃伤害的动物们皆能在八戒护生园区里获得重生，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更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话拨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长青路。Next stop, Chongqing Road Station.
家有一老如有一宝，每年都有许多的交通事故发生。在交通事故当中，不乏是有些我们高龄的长者，随着年龄越来越大，身体当然机能就相对会降低，在身体因素上面，所以高龄长者在我们用路方面上面，相对的就会产生更多的危险性。尤其当驾驶人不注意，或高龄者没有去注意到自己在用路上面的安全，更容易发生事故。在这里，我们要建议各位我们高龄的长者如何让自己在道路上面更安全。我们高龄的长辈也许因为身体关放的关系，晚上睡眠不是很比较少，所以他们比较早起床。长辈起床最重要的一个工作，第一个，他们可能早上去菜市场买菜，或者去公园里面运动。在这种清晨或晚上光线不足的时候，你怎么样做好自身防护？白天的话，不妨建议我们长辈尽可能穿白色或浅色的 OK， 在运动的时候还比较安全。晚上的话，您尽量不要穿像这种深色的，身上记得配挂一些反光的物件，或带一个手电筒也好。不管什么样的手电筒好，只要你能让它晃动，戴在手上也好，戴在脖子上面也好，都可以。这个东西说晃动的时候，晃动的东西会亮，那么行进的车辆呢，它会看得到。道路交通事故里面有三个非常重要的因素：人、车、道路，这三项是交通事故发生的时候不可缺的因素。第一个，你要先知道你在通过这个路口的时候，它的路幅，道路的路幅，您从这边走到这边时间够不够？当您从这边走到这边不够的时候怎么办？记得您走到路中间的时候，不妨稍作休息，先直接到什么安全岛上面。安全岛上面，您在安全岛上面站着，等个一分钟或两分钟，让时间跳过去之后转为绿灯，您再慢慢的走过去。甚至说您在这个路口准备出发的时候，绿灯已经转成黄灯了，秒数不够，您不要仓促就直接想说这样冲过去，您不可能像年轻人一样这样用冲的，也可能让自己产生二次的交通事故的危险。所以不妨您在这边的时候，在路口这边的时候，记得稍等一下，等下个灯绿灯亮了，你有充足的时间再怎样从这边缓缓慢慢走，慢慢走过这个路口，这是保障自己安全。另外一个，当高龄者，您如果是行动不便有带的辅助器的，希望您减少在路上行走，或是你要在路上行走，记得请你们家人或亲朋好友带着你一起走路，走路过马路，帮助你，由他们来协助你。那么要让自己更安全的一个方法是什么呢？现在有地下道、天桥，或是说捷运的通道，让自己减少跟车辆发生交织的行为，减少跟车辆发生碰撞的机会，这个是才是保护我们自己长辈自己一个最好的方法之一。另外就是车子本身就是有一种视线死角，像货柜车、连结车，它的驾驶座位上面，它的车体高是4公尺。他必须要看到你啊，除非你有身高180公分以上，他才看得到你。所以你在走路的时候，有大型车辆过来，那么记得停下来，让大型车先过，可以平平安安的看到我们家里面的人，这才是最重要的。有一天我们会老，我们身体也会下滑，机能下滑。有一天我们也会身体不方便的时候，但我们最不愿意乐见，当我们高龄者长辈走在路上的时候，发生一些交通事故。这些是我们最不愿意看到的，这些我们不愿意看到，我们就必须要尽我们最大能力，让这些高龄长辈在我们道路上用路的时候，我们能一起去关怀他、保护他、协助他。所以当我们所有的高龄市民朋友走在路上骑车、开车都好，只要您看到高龄者长辈要过马路的时候，通过马路的时候，不妨您停下来协助他一把，走路的协助他过马路，开车的麻烦您稍微停下来，你让我们高龄长者先通过马路，让他平平安安的通过这个路口，不要发生任何遗憾。高雄市政府警察局交通警察大队诚挚的提醒我们市民朋友，让我们一起关怀高龄者，协助了高龄者，避免高龄者发生路上的交通事故。
护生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